家禽中鸡是我们最常见的鸡肉的肉质鲜嫩，一般来说鸡的价格在市场肉类上是相当便宜的了，而今天我们要说的这只鸡的身价可不是我们平时所看到的那样的价格，一只鸡的价格竟然要100万。这种鸡的名字叫巨水鸡，巨水鸡是属于秧鸡的一种鸟类动物，主要分布在澳大利亚和新西兰，它们模样古怪，在体格上也比普通的鸟类大了好几倍。这种鸡还是素食主义者，平时只吃一些植物的根茎和果实，不过巨水鸡却不会飞行，虽然如此，但它们在遇到危险的时候却可以潜水。由于巨水鸡的肉质鲜美，一只就要100多万，这也吸引了不少生意人前去捕抓。在毫无节制的捕抓下，巨水鸡的数量越来越少，很快就被列入了濒危物种。好了，本期的节目就到这里了，喜欢我们的节目欢迎分享关注哦。